号开了。那我今天有去请教那个卖头盔的厂商，他说他这个是有缝，他说用这个热熔胶粘一下。那其实我没有经验，所以我先粘一部分，先从这里这样粘粘看。 看怎么看效果。好，先进来。你看，所以最后弄起来是这样，勉强可以，再把它粘。很便宜。 而且又实用，但是粘的很少。而你慢慢打，它就又那些多余的胶就会掉下来。这好难用哦，便宜货真的是烂。所以我打的很少。 你打好吗？很好用哎，热熔胶真的很好用哎。还是你要3秒胶吗？不用不用。哦，好，今天我车上还有3秒胶。会加工哦。